今天的英超，狼队主场对阵诺丁汉森林，大家都说有剧本儿，我也觉得有剧本儿。但是你的剧本和我的剧本一样吗？如果按照球队的状态和排名来说的话，那么狼队是3连胜，诺丁汉森林是5连胜。狼队保级球队诺丁汉森林都可以英超前几名踢欧冠了。按照这样的一个逻辑来讲的话，剧本是不是狼队踢得过算是个剧本？但是你如果按照历史交锋两个球队这种血脉压制玄学的道理来讲的话，那狼队踢赢应该是理所应当的事，或者是狼队他输不了球。为什么这么说呢？最近的10场比赛，狼队赢了4场，平了5场，就输1场比赛，这是不是就是这种狼就天克诺丁汉森林呢？是不是这个逻辑？那你按照这样的一个逻辑来讲，如果诺丁汉森林踢过了狼队，改变了历史，那么是不是算是一个剧本？那么剧本又偏诺丁汉森林了，那这么一纠结的话，到底剧本会偏谁呢？此时就有一个关键的信息了，狼队主场虽然很凶残，但是狼队的头号射手库尼亚本场比赛停赛了，上不了了。这狼群属于什么？群龙无首，群狼无首。那你那诺丁汉森林有伍德，人家是吧？总之说攻头还在，克里斯伍德一个人打进了11个进球，那是进球效率很高的呀。在这个剧本不好判断的时候，群狼无首，面对这个诺丁汉森林的伐木工，攻头还在的情况下，那我更相信诺丁汉森林一些。但是呢，最近5场比赛双方一直在踢平，所以大家也要稍微担心一下，有没有可能双方握手言和。另外一场英冠，我觉得就没有什么剧本了，女王公园巡游者对阵卢顿。女王公园巡游者大家可能不熟 ，QPR 是不是？它是英冠球队，但是呢，之前踢英超的。卢顿大家都熟，之前上个赛季还踢英超的，降级了，然后踢英冠了。有人会说了，那他是不是像伯恩利、谢菲联这种在英冠横着走了？毕竟英超球队，你敢相信卢顿现在高出降级区只有3分，倒数第5吗？就卢顿的老板啊，应该已经是挣够钱了。所以说在东窗呢没有引援，就没有重返英超的意思，感觉已经摆烂了。非常关键的一个新一点，本场比赛的主裁判叫做安迪戴维斯，他的执法尺度比较宽松，不爱出牌。他执法两个球队各自的比赛胜率都差不多，没有明显的偏向性，是公正公平的。那么没有剧本了，公正公平了，那么谁的实力好，是不是谁就能取得最好的结果？女王公园巡游者3场比赛1胜1平1负，状态不是很好，但是卢顿3场比赛全败。很关键的一个核心点，女王公园巡游者最近的4个主场全赢了，而卢顿的号称主场龙客场球，主场也输球，客场也输球。所以所有的这一切加在一块，我觉得今天这个女王公园巡游者主场没有剧本，女王公园巡游者保平争胜，没有任何的毛病。每天不仅给大家拍视频，还直播呢，还写文章的总结呢。雷叔聊球4个字，是正版。那文章更好了，支持雷叔，喜欢咱的节目的，祝大家2025年新年快乐！能够关注、点赞、评论、素质3连的朋友们都能够全力起立。